好，那么中国一方面呢，散布刚刚这一种不实的讯息；一方面呢，则是不断增强在印太地区的军事威胁，出动了两架轰六轰炸机，从日本海到东海，跟俄国进行联合巡航。那么学者就分析，虽然中国有先和俄国结盟、无后顾之忧的考量，然而两国的关系并不牢靠，是相对脆弱的，那么反而这样凸显了美国跟日本的合作是更加紧密。另外值得关注的是，预计在明年春天日本举办的四方安全对话第二届的峰会剑指中国，到时候将会讨论台海的安全议题。而中国从4号开始呢，连续的17天闯进了台湾西南方防空识别区，那么今天更传出矮化我国主权，用广播来呛虾，他声称啊，这一切都符合国际法，还说呢，我们是台湾地区。我们来看，在西南空域，中国军机非常荒诞的表现。中国军机已经连续17天闯进台湾西南方防空识别区，21号传出不但5度闯进台湾周边空域，更呛虾矮化我国主权。我是中国海军航空兵，正在正常飞行，我的行动符合国际法。台湾地区飞机，我正在执行立宪性任务。空军立即派出 IDF 战机挂载天箭飞弹升空拦截，并透过广播驱离，但解放军最近的动作可不止这样。中国两架轰六轰炸机19号与俄罗斯7架军机从日本海到东海联合巡航，是2020年7月以来的第三次，还进入日韩两国的防空识别区。日韩立刻出动 F-15 F-16 战机伴飞监控，可能先跟墨西哥取得一个默契哦，那这样子北京他在采取军事行动的时候就可以无后顾之忧。不过我想这种协作伙伴是一个脆弱的，激起更大的反效果，也就是会在强化美国跟日本的安全合作。而美日、印度和澳洲组成的四方安全对话预计明年春天在日本举办第二届峰会，要是采取面对面形式，将是美国总统拜登上任后首次出访日本。关切到了议题绝对会包含到这个台海的议题，日本对台海周边认为是他生命线的一部分，他非常关切，那当然美国也相当关切，现在北韩可只是个小菜，真正是剑指中国。美中两强纷纷在印太区域强化与盟友的连结，台面上下互相角力，也凸显台湾在国际地缘政治的角色更加重要。华视新闻记者张道勇台北报道。